还记得之前讲过的范塔黑吗？将它涂在面具上，我们只能看到黑乎乎的一片，形状和轮廓都不见了。这是因为它能吸收 99.9% 的可见光，与之对应的能反射的光越多，物质就越白。那目前最白的涂料是什么呢？在2022版吉尼斯世界纪录中，我们能找到这样一款超白涂料，它的反射率高达 98.1%。要知道，我们平常使用的 A4 纸只能反射 55% 到 75% 的光，看着就已经很白了，难以想象最白的白得有多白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科学家为什么要追求极致的白呢？2021年花费了6年多时间，普渡大学的栾修林教授终于带领他的团队制作出了这款涂料。当然，他们可不是为了好玩，而是要节能制冷。在国外的一些地区，为了抵抗高温天气，就曾出现过把道路抹白、把屋顶涂白的情况。而在烈日炎炎下实验，粉刷超白涂料后，表面温度确实比周围环境降低了5°C。栾修林教授更是预测到，如果用它覆盖1000平方英尺的屋顶面积，能获得高达10千瓦的冷却功率，比大多数家庭使用的空调还要强。那这当中的制冷原理是什么呢？我们不妨先联想一下玻璃阳光房，它为什么能保温提热呢？当阳光照进玻璃房时，热量是短波辐射的，但室内的低温物体发出的却是长波。又因为玻璃对短波辐射的透过性很好，长波辐射却很难透过，所以就出现了阳光房内温暖无比的情况。而涂上白色涂料后，它几乎不会吸收光能，但却可以正常的向外辐射散热。也就是说，物体吸收的热量要小于它散发的热量，温度自然而然就降低了。科学家们把这称作被动制冷技术，一旦得到合理利用，能大幅降低空调的使用频率，节约不少能源。那说了这么多，超白涂料里到底有什么？为什么能这么白呢？它的变白秘籍主要有2：一是添加硫酸钡，将调配好的氯化钡溶液倒入硫酸当中，能看到像牛奶一样涌起的硫酸钡，它具有高电子带系，能更好地反射阳光，且抗紫外线的能力很强。2是硫酸钡的颗粒大小不同，如此一来，涂料能反射不同颜色和波长的光，达到了最广泛的光谱散射效果。